Hello， 大家欢迎来到明明实验室。今天我们来做实验。前一段时间网上不是流传的一个问题吗？就是这个吃这个自热火锅或者自热食品啊，就容易发生爆炸。发生爆炸的情况肯定就是这个排气口被堵住了。所以我们今天测试一下，实验一下这个到底会不会爆炸。我们把这个排气孔都堵住了，看这个我用纸塞住了，然后沾了胶水，应该不会漏气啊。然后这个自热汤我也堵住了，还有这个加热袋。这个是上次吃菌粮里面剩下的一个，它这个是全封闭的，待会我撕开一个小孔，然后倒水进去。然后这个虽然堵住了，我感觉应该不会爆炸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边上会漏气嘛，是吧？所以我个人感觉这个应该不会爆炸。待会我们再做一次这个全封闭的状态，就用这个矿泉水瓶子把这个加热袋放进去，然后再倒水进去，然后再扭住，看一下会不会爆炸。好了，我们先实验一下这三款不同的加热装置啊。这个直接拉这个，啊，这个加热袋的话，待会不好密封啊，我待会直接用这个压住它。好了，我们放这个加热袋进去。哎，我们直接倒水啊，这个盖上啊，这个我们也倒水。哎，怎么还没反应？这反应有点慢哦，三个全部没反应啊，就这个有反应。哎，我的加热袋有问题吗？我买到的是假的加热袋吗？这就有点尴尬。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哦，还没反应，直接爆出来了，根本现在就压不住了，直接崩的一声啊。但威力不是很大。哎，那个自热汤，那个罐装的还没爆。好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这个没烫，这个就跟我想的一样，因为不好密封了，根本没烫。我估计是这个加热袋坏掉了。要是这个能密封好的话，肯定会爆。这个，总的来说，我感觉如果这个排气孔被堵住了，这个大威力的爆炸，我感觉还是不太现实啊。因为毕竟这个盖子是容易松动的，容易被撑开。但是还是不要被堵着，像这种密封比较好的还是容易被吓到啊。我们这个再做一下吧，这个估计里面加热袋有问题。好了，我们再倒水进去。怎么还没有反应？感觉这一罐有毒，两包加热袋都没有反应。好了，我们那个加热装置的实验就不做了，我们直接进入这个你们比较期待的，用这个矿泉水瓶子。我记得我以前做过一次这个曼妥斯糖，但是没有爆炸，因为可能是密封的环境下它不会反应啊。然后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我们试一下。这个感觉塞不进去啊，塞不进去，我们直接把这个石灰倒进去，先看一下能不能塞进去。哇，强行被我塞进去了，哇，真的不容易啊。这一个我们直接倒，就倒石灰进去。好了，这一瓶是发热包的啊，这一瓶是那个石灰啊，我们直接倒水进去。哇，手上都是石灰啊。吓死我了，怎么左边这一瓶没反应？我以为右边这瓶会爆炸，竟然没有啊。真的把我给吓到了，工人，还好没走进去啊，因为刚才半天没反应，我是想走进去把它给摇一下还是干嘛，然后没想到它自己就倒下来了。
嘣的一声，哇，太恐怖了。我现在想一下，刚才那个加热装置啊，那个盒子啊啥的，如果在密封情况下千万不要倒水进去啊，万一这个加热的盒子密封特别好是吧，那不是很危险，这可能会炸烧门啥的。好了，总的来说这个加热袋在密封的情况下倒水进去还是会发生爆炸，这个大家应该也能看得到。反正也告诫大家，在生活中使用这个自热食品的时候，加热之前一定要检查这个排气孔是否堵住啊，特别是那种盖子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，就是那种下面会勾住这个饭盒的那种盖子，那种就特别危险。好了，这个瓶子我找回来了，你看炸成这样，反正大家一定要小心。好了，待会收拾一下就回去了。如果大家想看我视频的，非常喜欢评论，拜拜。